赵丽颖、冯绍峰离婚了。就在4月23号上午10点，赵丽颖工作室率先发出了离婚声明，两人离婚尘埃落定，体面、干净、洒脱。网友们直呼结婚就突然，离婚也这么突然，有人吃惊，有人叹息。从官宣结婚那天开始，这对夫妻啊就不被大众看好。冯绍峰不如赵丽颖的声音不绝于耳。纵观这次离婚，冯绍峰微博下面一片骂声，赵丽颖收到的呢却全是祝福。赵丽颖是娱乐圈当中比较有流量而且人气比较高的女明星，先后拍摄了非常多的经典古装剧，比如说《楚乔传》《花千骨》等等。而且就算自己结婚生子，也没有影响到自己的人气。复出之后呢，紧接着拍摄的《有匪》和录制的《中餐厅》，让人觉得结了婚、生了宝宝之后的赵丽颖变得更加的有人气和气质。但是赵丽颖也是从当年的小角色慢慢的打拼到了如今这个位置。但名气如此大的赵丽颖曾经也被李湘当众怒怼过，李湘的坏脾气和她的炫富都是众人皆知，遇到自己看不惯的事情她会当众指出来，完全不给对方面子。不知道大家是否还记得赵丽颖最开始走红的角色，就是《陆贞传奇》。在这部剧当中，赵丽颖和陈晓是一幕情侣，而且这两个人在拍摄电视剧的时候还产生了不小的绯闻。为了作品的宣传，两人也是应邀上了很多节目，例如当时李湘所主持的《男左女右》就是其中一档。而两人当时呢也算是初露头角，因此在节目中难免有被刁难的时候，例如为了节目的收视，李湘就当场让陈晓给袁姗姗打电话。由于当时袁姗姗并不知道两人在录制节目，于是呢便在电话里对陈晓进行了开撩，而且他当场惊呼我不能见你，怕你太帅了会喜欢上你，一时之间场面啊是相当的尴尬。这时赵丽颖就立马站了出来，向袁姗姗打了个招呼，这时她才知道是在录节目呢。而之后的对话呢也被打断了，这一做法引起了李湘的不满，因为本来是要有大料爆的，但是却被赵丽颖给硬生生的打断了。之后李湘便当众质问赵丽颖，赵丽颖仅仅用一句话就为自己找回了面子。赵丽颖不卑不亢地说，我是姗姗的朋友，就顺便打了个招呼，完美的解释了李湘的问题啊，也是避免了自己的尴尬。虽然大家都知道赵丽颖打招呼的意图，但是赵丽颖的这个解释呢也是特别的滴水不漏。我一会儿吧。那你最近又变帅了吗？变帅了，还蛮帅的。变帅了。哎，我这个见、那不行不行，不能见你，我怕你变得那么帅，我见到你会喜欢上你。姗姗姗姗，我跟你说，姗姗啊，我是丽颖。对，那个他跟我在一块呢，是真的是有正经事要跟你说了。你说啥？没事，一会儿单独说吧。我先挂了啊，我单独说，我微信把那个地址发给你。喂，你说什么话，亲爱的？这是我认识姗姗呀，我就是顺便打声招呼。可是姗姗一听到你的声音，她也变了，她也变了，她也没那么温柔。她原本跟她讲话说，哎呀，你要变帅来了。你讲话，哎，对，谁呀？谁呀？哇，他们三个关系好复杂。看到这样的回答，李湘也是无话可说了。都说赵丽颖是出了名的赵小刀，但是赵丽颖情商高起来的时候，也是无人能及呢。虽然赵丽颖、冯绍峰官宣离婚了，但是给娱乐圈一个样本，没有撕逼，彼此体面。不管他们两人实际原因如何，至少在人前是聚少离多，和平分手。两人从恋爱到结婚再到离婚，几乎没有经济纠葛。现在既没有一起开公司，也没有合体拍戏炒作，离得算是比较干净。官宣稿呢，也体现出了两个人为人父母的责任，共同抚养孩子的成长。爱从来都是一个方向，而不是一个目的。真心爱过已经算是难得。祝福赵丽颖、冯绍峰彼此迎接更美好的未来。好了，以上就是今天全部的内容了，咱们下期再见吧。